大部分人对于熬夜这件事儿呢，认知都很片面，要么是完全不在意，觉得自己呢年轻，熬几次夜呢，身体完全能扛过去，不会有任何问题；要么呢就是过度焦虑，只要熬一次呢，就担心自己会突发意外，整日惶恐不安。其实这两种想法呢都不符合医学事实。从专业医学角度来看，目前呢并没有公认的绝对的熬夜猝死临界标准，不存在熬到凌晨几点，连续熬夜几天，或是每天呢只睡固定时长就一定会引发猝死的定论。但是医学界呢有统一而且明确的结论，长期睡眠时长不足，作息昼夜颠倒紊乱，再叠加自身原本存在的心血管健康问题，会大幅提升心肌梗死、心律失常、脑卒中和心源性猝死的发病风险。美国心脏协会呢早已将睡眠呢纳入心血管健康的核心评估项目，明确建议成年人呢每日理想睡眠时长为7到9小时。美国睡眠医学会也指出，成年人呢每日需保证规律睡眠7小时及以上，长期睡眠不足7小时会增加肥胖、糖尿病、高血压、心脏疾病、脑卒中以及全因死亡的发生风险。由此可见，网络上流传的所谓熬夜4条斩杀线说法呢过于夸张且不具备科学依据。我们可以呢将其转化为4条需要时刻警惕的健康危险红线，这才是贴合实际，能真正指导我们保护自身健康的标准。第一条危险红线，长期每日睡眠少于6小时，还自我感觉身体无异常。偶尔一次熬夜呢，或者单日睡眠时间偏少，并不会直接导致猝死。真正会对身体造成持续性伤害的是长期反复形成固定习惯的睡眠不足。美国睡眠医学会的专业共识中明确说明，成年人呢长期每日睡眠少于7小时会引发一系列健康问题，包括高血压、心脏疾病、脑卒中等心血管问题，同时呢还会提升整体死亡风险。美国心脏协会也强调，7到9小时的睡眠呢是成年人维持心血管健康的基础。长期每日睡眠低于6小时，心血管疾病的发病风险呢会显著升高。简单来讲，只是偶尔一晚加班到深夜，后续呢及时补觉恢复，身体呢可以通过自我调节缓解疲劳，不会造成器质性损伤。但如果连续数月每日睡眠呢都维持在5到6小时，还将这种作息视为正常状态，身体所承担的风险就不只是白天犯困、精神不济这么简单。需要重点警惕的是，这类不良作息模式，白天依靠大量咖啡、功能性饮料强行提神，晚上呢即便极度困倦，依旧刷手机、追剧拖延入睡，工作日长期严重缺觉，仅靠周末长时间睡眠来弥补。这种不规律的睡眠方式会持续加重心血管系统的负担。有相关研究表明，工作日睡眠不足的人群，周末适当补觉呢，能够在一定程度上降低心脏病风险，但这仅仅是减少损伤的补救措施，不能成为长期熬夜的借口，更无法抵消熬夜带来的伤害。第二条危险红线，熬夜后出现胸闷、心慌、头晕、黑蒙等身体不适。相较于单纯的睡眠时长不足，熬夜后身体出现的明显异常症状带来的健康风险呢，要高出数倍。美国国立心肺血液研究所发布的心脏骤停预警信号中，明确将胸痛、胸闷、心悸、头晕、晕厥列为高危警示症状。也就是说，不必过度纠结单日睡眠是5小时还是6小时，真正需要立刻重视的是熬夜后身体出现的这些具体反应：胸口出现闷胀、发紧或是压榨样的不适感，心跳节律紊乱，能清晰感知到心跳过快、过慢或是跳动不规律，呼吸短促，轻微活动呢就会出现气喘、头晕、眼前发黑，甚至产生即将晕厥的感觉，莫名出冷汗、恶心，却无法明确具体的不适部位。当出现这类症状时，无需纠结是否由熬夜诱发，即便熬夜呢是这个导火索，也大概率呢是身体潜藏的冠心病、心律失常、睡眠呼吸暂停等问题被激发。此时身体的风险呢早已不是疲劳所致，而是心脏呢已经承受了超出自身负荷的压力。第三条危险红线，熬夜叠加基础疾病或睡眠呼吸障碍。临床中绝大多数心源性猝死呢都不是单一熬夜因素导致的，更多是熬夜、慢性基础病、睡眠障碍三者共同作用，逐步将身体推向危险边缘。其中睡眠呼吸暂停呢是极易被忽视的高危问题。如果存在睡眠时鼾声响亮、呼吸出现间断性停顿、白天异常困倦嗜睡、晨起头痛等表现，同时呢伴随肥胖或高血压，就需要高度警惕睡眠呼吸暂停。欧洲心脏病学会的研究数据显示，呼吸睡眠暂停会直接提升高血压、缺血性脑卒中、心肌梗死、心律失常等疾病的发病风险。
这也是为什么部分人群呢看似每日睡眠时长充足，却始终呢疲惫不堪。核心原因呢是睡眠质量极差，身体在夜间呢并未得到真正的休息与修复。这条危险红线的核心是在长期熬夜的基础上，还合并以下任意一项健康问题：高血压、糖尿病、高脂血症、肥胖、长期吸烟、严重打鼾或是疑似睡眠呼吸暂停、既往心脏疾病史或家族猝死史。存在上述情况时，熬夜呢不再是简单的损伤身体，而是有可能直接诱发急性心血管危险事件，风险呢会呈几何倍数增长。第4条危险红线，身体已经发出异常预警，却选择硬扛拖延处理，这是所有熬夜相关风险中最致命的一种。很多突发心血管意外并非呢发生在极度疲劳的时刻，而是身体呢已经发出明确的预警信号，却依旧坚持硬扛拖延就医的阶段。美国国立心肺血液研究所明确提醒，出现晕厥、胸痛等症状时需立即就医。这类表现呢，通常提示心脏骤停的风险大幅升高。那么，当熬夜后出现以下情况，必须立刻停止所有活动，及时前往医院就诊。症状严重时呢，直接拨打急救电话。胸痛或胸闷持续数分钟无法缓解，心慌症状显著，同时伴随头晕、眼前发黑、呼吸困难，即便静坐休息呢，也无法缓解。突发晕厥或接近晕厥，出现前所未有的身体虚弱、大量出冷汗、恶心反胃。此时呢，绝对不能做3件事：不要自行驾车前往医院，避免途中呢突发意外危及生命；不要饮用咖啡、浓茶强行提神，进一步加重心脏负担；不要卧床等待睡一觉就好转，以免延误最佳救治时机，造成不可挽回的后果。长期睡眠不足6小时，该如何科学调整降低风险？那么面对长期睡眠不足，既不必过度恐慌焦虑，也不能继续放任不管，做好以下4件事就能有效降低健康风险。1. 逐步将每日平均睡眠时长提升至7小时以上，无需追求极致规律的作息，但要避免长期维持5到6小时的睡眠状态，严格遵循专业机构给出的7小时基础睡眠建议。2. 保持固定的作息规律。规律作息的重要性呢，远高于单纯的周末补觉。周末补觉呢，仅能缓解部分疲劳损伤，无法完全抵消长期熬夜对心血管造成的伤害。3. 存在严重打鼾、睡眠中憋醒、白天嗜睡等情况，及时进行睡眠相关专项检查，不要将严重打鼾呢误认为是睡眠质量好的表现。4. 出现胸闷、心慌、头晕等不适症状，及时检查心脏功能和血压，尤其是合并高血压、糖尿病、肥胖的人群。不要将所有身体不适呢都简单归咎于熬夜。那么最后总结，熬夜呢并没有绝对危险的固定时间节点，当长期睡眠不足与心血管异常信号叠加时，健康风险呢才会出现显著上升。不要再轻信熬夜猝死斩杀线这类博眼球的夸张说法，牢记4条核心危险红线。长期呢每日睡眠少于6小时，熬夜后出现胸闷、心慌、头晕等不适，合并高血压、糖尿病、肥胖、严重打鼾等问题，身体出现异常却硬扛拖延就医。这4条红线呢贴合医学事实，实用性极强，能够帮助我们清晰判断熬夜的风险程度，真正避开熬夜带来的致命健康隐患。好啦，今天的视频内容呢就和大家分享到这儿了，希望大家呢都能身体健康，从这些内容里呢学到实用的健康小常识。本视频内容呢仅为科普参考，不能替代专业的医疗诊断、建议或是治疗。那么如有健康问题呢，请务必咨询你的医生或是专业医疗人员。我是安兰，咱们下次再见，拜拜。